大家好，我是冷水，今天又来云旅游了。今天我们来到的是横滨，之前几期出来拍视频大家觉得还不错，所以我觉得就可以做一个系列。这个系列呢，就是带大家出来云旅游一下，来看看风景，然后吃一吃当地的美食，然后给大家介绍一下这边的风土人文啊，大概就是这个感觉吧。所以今天来了横滨，那横滨这边有什么出名呢？待会儿我们要去的是横滨的中华街，然后现在呢，我们现在在横滨站。刚才来的时候坐的是 JR， 现在我们要去坐这个米纳托米拉。之前的视频我说要看东京的各种乡下，但是今天来的横滨就绝对不是乡下了。如果是按照单个市来排名的话，横滨是人口最多的，因为东京都嘛，东京都它相当于是一个县级别的那种水平，东京都的每一个区其实才相当于是一个市，所以这个样子算的话，横滨是最大的一个城市。以后我出来乱晃来看的话，可能就不局限于乡下吧，可能这种大城市也会来拍一拍，但是乡下我肯定是要去拍的，因为我想住的还是在乡下，大城市里不太适合我。这里有个光荣贴出来的海报，请不要和暴力团扯上关系，这三个就是暴力团呀。那条主街上实在人太多了，我都找不到地方说话，然后我现在找了一个比较宽敞一点的地方啊，在警察局的对面啊，现在到这边来，我来拍一个视频吧。横滨呢本来就是一个港口城市，这边呢就有很多中国人以及中国移民呢，他们在这里开了很多的店。在这一片地区呢，又有中国文化也有日本文化，两者很巧妙地融合在了一起。那既然今天我们已经到了横滨，那我们吃一点有横滨特色的东西吧。好，今天吃泰国菜。这里是鸭子正在烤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日本北京烤鸭可贵了，算是高档品。来看看这个价格，一只要7800，哇哦。鱼翅一个1900，哇哦。这里到处都在排队，我想找一家又不排队立刻就可以吃到然后又好吃的店，没有吗？胡椒饼一个，胡椒饼一个，哎，五个胡椒饼，两个紫菜饼，然后稍等一下，好像99号。好，胡椒味很浓，里边肉很足，吃起来有点像脆脆的包子，好吃。好，大鱿鱼来一个。好的，700。要辣吗？辣的。好的，300哈。好，谢谢。你要稍微在这边等一下，要3分钟左右。好。是那个味道，不错，老板还给我加辣了。在这边买东西，你们知道最难的是什么吗？就是分辨对方店员到底是中国人还是日本人，因为这边虽然中国人开的店很多嘛，但是也有打工的日本人店员，所以你不知道该用中文还是用日语。如果对方是日本人，你用了中文去问他，那他听不懂，这就很尴尬。如果对方是中国店员，你用了日语去问他，那么理应上来说呢，他应该也用日语来回你。但是呢，你们又听得出来对方是中国口音，那这样对话下去呢就很尴尬。所以怎么分辨对方是中国店员还是日本店员呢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告诉我。
话说我在日本很少遇到云腿月饼，什么都有，就是没见到云腿。你说在这儿会不会遇到呢？还是没有云腿，那就买点莲蓉五仁的，就这些吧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2548円でございます。こちらで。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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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那天光顾着拍视频了，没有管他多少钱。结果我现在看过来，四个月饼2000多，抢钱呢！再去买个生煎包吃。这边所有店铺都写着是正宗生煎包，这家排队排的长，都排到拐角去了。我也去排一个，看看它正宗不正宗。买了没有地方坐，要在这边街边蹲着吃。买的是人气第一的这个套餐，两个猪肉，两个海鲜。哦，哇，全是汤。哇、哦，稀，里边还有汤，汤特别的鲜，嗯，好吃。味道挺不错的，但是我没有在国内吃过生煎包，所以正宗不正宗你们说了算，我听你们的。横滨这个中华街和外国的那些唐人街其实是一样的，按现在比较流行的说法，中国风情街。但是我觉得你在街上听到的全是日语，你怎么能叫中华街呢？真正的中华街在哪里呢？时代北口这边还有租旗袍的。话说有好多日本妹子还到了这里，就觉得要穿一些有中华特色的东西，就去店里边租一身旗袍，然后扎两个丸子头在街上晃。可爱倒是挺可爱的，但是我觉得有点怪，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的。既然都到了中华街这种地方嘛，我要向大家控诉一个他们觉得的中华料理是什么呢？来，大家看一看，是这个。他们管这个叫担担面。对，担担面在这边叫做汤汤面，全是汤，哪有担担面长这个样子的？最可恨的一点是，它还挺好吃的，所以我还经常点它，我还挺喜欢的。你说可恨不可恨？太可恨了！东西也买了，吃的也吃了，现在该从中华街出去，去找其他地方转一转了。现在我们离开了中华街，要去的地方叫做山下公园，就在前边啊，就在这个中华街的隔壁，是一个海边公园，我们可以去看看，风景挺好的。这里就是山下公园了，风声有点大，你们可能听不清楚我说话，大家就看吧。哎，你们看得见吗？那边有个摩天轮，想不想坐呀？我带大家去坐好不好？说好。现在我们在往摩天轮的方向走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没钱了啊，我得去取个钱。今天还是星期天，银行的 ATM 手续费高达220块钱，但是没办法，大家想看嘛，是吧？谁叫大家想看呢？我们去取个钱再去。这里风景不错吧？我觉得这里挺适合居住的，而且我喜欢那栋楼，刚才过来就看到它最显眼。然后我看了一下它的价格，再见。其实如果不考虑房价因素的话，横滨这个城市真的适合居住。你看，要海有海，要景有景，而且这个城市又年轻还有活力。之前我看了一下横滨的房价，横滨的公寓不是那种公寓那种公寓就别想了，就是普通的公寓。普通的公寓要买一套70-80平方的也得个4-5千万往上，所以稍微有点难，以后万一发财了的话还是可以住这儿的。这些视频还是一样为了做一个比较，我把横滨这边房价还有地价打在这个地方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买我肯定不打算买了，住应该也不怎么打算住啊，因为这边实在是太贵了，而且不是我的菜，我还是喜欢比较乡下一点的。上一次云旅游那个视频出来之后呢，好多人问我就是外国人在日本能不能买房。其实是没有限制的，是可以买的。关于具体的怎么买呀，贷款方面的问题的话，下一期视频我们去看埼玉县的春日故事那一期视频已经拍好了，
然后跟大家会神吹一些啊、什么日本的贷款利率啊、35年贷啊这些事情，那请大家期待一下。那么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希望您给我点一个赞。好的，我是冷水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